剪映刚刚更新了智能包装，所谓的智能包装，你给它一个素材，它立马就可以给你生成字幕，根据关键词生成字幕的一个特效，甚至给你加一个音效。我们点击剪映，点击加号开始创作，我已经创作好，我们直接打开就可以。我们点击文本，找到智能包装，在这里显示选择智能包装，一键匹配精美素材。你可以清空已有字幕，你也可以直接去掉，自己选择都可以。我们点击这里开始，在这里它显示生成中，正在识别关键字。正在分析画面的应用场景，正在搜索好看的文字样式，正在匹配合适的音效。我们等待它完成，等待100%就可以。生成完成之后，这上面是它的一个字幕，这里有呢是它的一个关键词的一个特效，最下面是它的一个音效。我们可以看一段。这对我来说有很大的限制，也无法进行更一步的进行测试。